还好吧？哎、欸，应该蛮狂的，但我都把狂吃在脸上，我没有吃眼睛，我吃脸。现实生活中就是把狂吃在脸上，Oh man! Wow! It's a pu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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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 OK， 你各位看一下我的迷你喇叭，来，很迷你，是给笔电用，是吧？装吗？单超要小吗？单超真的有点难，真的要训练。Hello， 明星，早安，早安，早安。被抄了两天后，终于可以开打了。真的是被抄了两天。Oh man， 我抢到一个进攻篮板呢。三天吧。今天应该还好吧？今天下午不是都在搬？干嘛？我第一天累死哎、欸。为什么傻眼 ？Hi J K I C， 他是谁啊？他打中文了。你说 E S C 哦？他 E S C 在那边打傻眼。对，他打傻眼，不知道在干嘛。他刚刚来我的台语是傻眼。为什么？他已经习惯说傻眼了。傻眼是你的口头禅吗？傻眼是你的口头禅吗？太。K A K A I 看吗？What's your nationality？ 你有用英文看吗？现在用。伊娜现在都早上开台的话，伊娜现在早上开台都是看英文看，因为早上外国人好。现在呈现一个有点忙碌的状态，我现在要开始那个边看 NBA 边打 NBA， 边打 NBA 马刺，对，边支持 NBA 马刺。哇哦 ，Jordan 少了一个大号。First pick two。Oh yeah。Good morning, DXC。你什么时候变外国人了？想要练习一下英文。哎，我昨天那个中介他问我是台湾人，讲话真的有那么没想到哎。
我也不知道，可能我听习惯了吧。哦，我的连接喷了。什么叫你的连接？你的连接喷了是什么意思？是什么连接啊？不太懂，不太懂。连接是什么？是说堵住喷了吗？太强了。四个篮板。Hello J R， 安安，安安，早安早安。哎、欸，人又变多哎、欸，我先发给你们，大家一起试试嘛，对不对？哦嗨哟，还有哦嗨哟嘞，有日本人？不是 ，Z X C 是日本人，因为他是哦嗨哟。是吧？那他要打日文啊。对啊，他打日文啊。他打日文。你要看吗？没关系，Hi, I don't understand. Oh yeah, 这头帅。I just asked you, what's your nationality? 可以看啊。J K A I C。可以看，我现在在。Ohio is good morning. 哈哈哈。OK。看来马斯哥的市场就是超大市场，因为比如说。我这样也好啊，这比赛才好看。不然的话，赢很多，只要不管谁赢啊，两个人都是对手。Do you have vocabulary？ 这很不好，这很不好。你是 vocabulary？ 他讲了一个英文字，我看不懂。What is vocalio 的嘛 ？Vocalio, V O C A L I O D。What's that? 太帅啦！ Search it. Okay. 要开始，那里面有姚啊，姚明啊，姚明，那他是在几点出现？我等下打完场可以开给你看，玩一下下给你看。那 OK， 玩这个平行，最近考试很少在台开赛，是我今年的工作啊，晚上都累到不想开赛。No, I don't have that. I'm sorry. Oh yeah, very boring. 你现在听Duncan打比赛拿到的数据都比以前很夸张，听Duncan真的老。
现在的核心是那个 Orange 跟 Kawaii， 然后以前的三巨头，你知道吗 ？Can you search English？ 其他可能都只是语言。Echo on YouTube, please. Search English. 走快点啊！可难听，应该不是说难听，是拉语言。电视里的那种小 TVB 是吧？应该小 TVB 是外文歌哎、欸，我没有听过这种。是小 TVB 哎、欸，我没听过。Is this? Show you. And that means two things. The library is packed. Wow. And I'll be writing papers. Lots of them. Oh, he's playing basketball. NBA 中场。你这中场休息啊，暂停时间，抽观众上去玩一些活动。哇，那中场好走哎，超级队友像。First, OK. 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他想听的歌吧。哇，该唱歌了，该唱歌了。What the hell? 被洗脑，被洗脑。耶嘿。准备好了，再跑吗？不擦了，我刚才觉得好吵，我去擦掉了。滚得太逼真，搞奇怪吧？阿尼口怎么样？我的好吗？一中的高中怎么样？我一中高中，然后第一中学，平北高中，一中的三点，一中平北平剧，然后第一中学。对，你看我把游戏声音调小一点。是吧？哇！还没考啊，下礼拜我去高职。OK， 那高职我就完全不知道。哇，蛮好听的。三个人，对啊，终于有别人，我也是外国人。他就拍对了，这么高度，那我还真想。随便猜的啊，真的不知道。大陆长啥样？
大工程。对，我刚才停车啊，刚才送他还送没差啊。人太多了，太。好。We are all furry. Hey, 好小欸，莫名其妙送出一个空档。这种球队我再高一次，都再高一点点，太高了，高大呀、啊！爸，哇塞，来，马刺二七，比雷二七，这个比数已经持续了，这双方是谁打你？可爱。Me too. I'm America. I want to move with me. Oh. You move to British. It's for work or.Just want to be a Britian. This song is a bit classic. This song is a bit old.我爸还是不错听啊，我爸超爱听的、欸。是哦，最大声。这首歌前阵子很红吧？就那个啊，《兰陵王》。哦，对，《兰陵王》，对对对。我爸看好多次。一样的东西，为什么要看多次、啊？他很喜欢看，我不知道。Both 呢？《兰陵王》。我婶婶也很喜欢看，因为那个什么冯绍峰很帅。我发现中年人都喜欢看《兰陵王》。对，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中年人都很喜欢。So where you plan to go? What British? Oh, the guy.I have been to British.Next summer. ZXC, 你要点歌吗？他到这边点了一首歌，从大鼓。哇，他要去那边点。他会点卡加布列岛之类的。卡加布列岛。So tired, 为什么你很累？ Will you be smart and search the hill by weekend? Search the hills. What do you mean? You are lucky. I went to British for study.5 weeks and Scotland. I think I'm going to change the song.
演歌大家都从为什么The Hills by Weeknd, right? This song. 好，再听一遍。说你要不要点歌？It's kind of like doing the snake, you know what I mean? Actually, the bachata. Mm-hmm. Bachata is one of those ones where you just kind of stick it, you know what I mean? Just like... 25 million guys have... NBA 现场都有那种清新镜头，被照到了两个大明星，那都两个男生被照到。Said you want a little company?And I love it because the three of us said you have to be good this time. Still, if you all see it, you want to kill me. But it's time to be real. So, what you always will be your pill, filling out still. Be your addiction, you can touch a prescription, but don't feel me. I let you see my dark side, I'll take a mic check. You got one, two. So, when the sparks fly, we hit the flight deck. It got strong, like an ejector seat from an epictete. But tonight, we don't need those pills. It's the effects of each other, but we gon' feel them, cause I will want your ecstasy. Yes.好吧，我低点。哎，好像失望了。And every time he hurts you, I hurt you. Your soul to the cry on. Every time you find a word, who you turn to? Said he drove you to my arms. But don't you know? Remember when I told you? I would never let down my guard. And I hope you feel like I don't know enemy was. This dog company.Just really want to thrill. What the fuck? Said you left him for good this time. Who is in spill beans? Me, can't be guilt free and still creep. Right? These hills see from that POV. We can touch, but the only way you feel me is with a camera. Feel me? You're nothing but a barfly. You got your sight set on the one who you run to. But I'm a far cry from what you might get if we come true. So you don't like him, man? But at night, if you see those thrills, what I expect to be. Cause if you cheat on him, it just means I will be the next to be your ex.So no complexities, just sex. And don't lecture me, just accept. Rapper. You don't like her, you don't like him. You can play.
by Abigail. Okay. Okay. Maybe it will play next song. How to eat at noon? 我们要去吃泡菜猪肉，泡菜饭不加猪肉，跟打泡猪。哎，那我们等下有红茶可以喝哎。对啊。那我不要去买牛奶啊。要吗？你可以不用啊。哦，那就不要。嗯。哎，我至少只有5个篮板哎。哎，好啦，又不能看了。由于 more bad TV。我来到一个岛，叫帕加布列岛。然后我们开始讲吧。叫帕加布列岛，你要吃？好啊，来高雄。大学生应该很 free， 可以到处跑。下次我不知道我下次我到底是什么感觉到下次我不知道我下次我不知道我下次我不知道捏泥巴，捏泥巴，捏捏捏泥巴。一起唱。它叫帕加布列岛。我爱上一个岛。牡丹玫瑰玛格丽特。你叫昨天去看昨天的 video， 他叫你看昨天的 video， 什么 video？ 他叫你看昨天的 video， 他叫你看昨天的 video， 什么 video？ 什么 video？ 他操作之后是蛮有感，就是那种感觉，真的有感。我的电脑配备都会打在上面啊，那需要国际的 S， 那喜好的奖励。好，你贴那个网址给他。基本上你要玩别人可以上高干的，因为键盘无所谓啊，他们都能读出来，一定要摇杆，再做一些复杂的动作。也不是说你一定要摇杆才能做，键盘也可以，可是键盘你会很忙。你想要用的时候，你会用不出来。很忙很忙很忙，你想要使出那个动作的时候，你会弄不出来，因为真的手太忙。然后你说电脑玩 NBA 要很好吗？CPU 要 i5 吧，同等级得要 i5。那 i5 才可以画质好一点。那如果你要画质选低的话，你是 i3 就可以了，要同等级啊。可以试试看，然后显示卡的话 ，Who is follow me？ 示卡应该750就可以玩了吧？750 ，i3 配750 ，i5 配750。同等级模拟到 AMD， 那再自己查看吧。我又忘记要怎么看是谁发了，跟怎么开那个音效，好像不会出来。然后要 Win 764位元，要 Win 764位元。因为现在 NBA 的 PC 列到64位元了，32位就能玩，而且还要指定要 Win7 音效 ，Win7 64位元，啊？说什么？我要怎么看？怎么谁 follow 我？这个吗 ？Twitch alert，Twitch alert， 你直接打 Twitch alert， 直接从对这个，然后去 dashboard， 可它都不会跑出那个就是动画。
那你就重新复制那个网址。这个，这个，不是不是，好了，这个。等一下哦，等一下，我一下电脑问。往上，往上。好，复制这个网址。然后你去按 dashboard 啦，这边可以看你有谁可以追随你哦。哦，好，谢谢。好，你去 OBS， 我不是有教过你啊，教我忘记了啦，很多东西耶。OBS， 然后你去找 Chatman， 这个，给你，这个吗？网址覆盖，然后全应该就可以。好，谢谢。好，啊。JKAIC Thanks for following。 欸，他骂我笨耶，坏耶。好，我来用个组织。好，啊，那个，等一下，我先说，到那个时候，他姚明的还在吗？他是说问别人在十六没有？有人问，笨的可爱。那有人说他姚明，那个姚明的还在吗？这是算一种什么东西啊？高中经典文化教算一种称赞吗？他昨天叫我看这个。谢谢哦。爱心笔啊，超贵的，超智障的，而且他要换假钱给你，真的哦。808808
这不是蝴蝶姐姐，你说唱歌的，就根本就分不出来哪个是哪个姐姐，什么是谁是谁姐。对啊，你也很常讲。我电脑只有32位元，32位元不能打 NBA， 要64。从 NBA 2K15开始就要64位。好，要命！要命！好，所以二 K 十六是有姚明的，大家记得啊。而且姚明还大头娃娃，他那头就大。我觉得姚明的头很大哦，非常大。Even if the skies get rough, I'm giving you all my love. 好啊，玩完了。要看姚明的人，他敏感啊，所以就结束吧。你玩到什么？男主当初 NBA 2K16 PC 版本大概买多少？它原价是1790，在 Steam 上面买的。那 Steam 上面的原价是1790，然后我就真的很怕不下，我就买。它好像那时候买是买八百，然后等到它五折，然后就买。Our differences, they do a lot to teach us how to use the tools and gifts we got here. We got a lot at stake. And in the end, you're still my friend. At least we did intend for us to work. We didn't break, we didn't burn. We had to learn how to bend without the world caving in. I had to learn what I got and what I'm not and who I am.他追随完我就走了耶。就是那个外婆。Skies get rough. I'm giving you all my. 你怎么那么喜欢？哦，泥娃娃是我昨天那个。你喜欢泥巴系列的哦，是吗？好的，我 AAG 就是 Orange， 这个会等级。
听什么歌？我第一个词是什么歌？挖起来偷偷。啊，知道了，家乡。很多家乡是谁唱的？叶启田。会自办吗？会啊，当然会自办啊。会自办啊。你可以吃了吗？我想吃了。啊、哦？现在要吃。啊，我要咬一口。没有，我要吃一口而已。为什么？啊、为什么？因为这是你要吃的啊。没关系啊，给你吃啊，我是想吃一口。3, 9, 8, 4, 6。那我们。好，那这样好了。你看，赌局重设好不好？重设，三个选项太多了。不管怎么赌都一样的哦，50%的几率。哎、欸，好软。汉堡来了，汉堡，没有你的哦。哇，好吃哦，两个神像而已，两个神像。两个选项应该 OK 了吧？不是随便选一个吗？随便选一个都有50%的几率啊！随便选一个都有50%。好可怜的泥娃娃哦！哇！看一下它这个桌子怎么没盖，超大！安宝，安宝。汉堡一看到吃东西就开始一直要往我身上爬。哇哇哇！他是想吃而已吧？那还看在放牛排。够用够用。有几间厝，用砖啊空。爱汉堡。爱汉堡。哎、欸，那个叫什么？汉堡。这就是我的故乡。哈哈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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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暗时啊，庙头听大人讲，一讲讲日本时代，伊上佮意中，伊无唱着《望春风》，伊就是我的故乡。电视都傻眼。想起着可爱的故乡，我傻眼，伊就是爱台湾啦。人家是爱台湾呐、啊，人家都可以真给老外。大卫。还慢的是什么？按错了。重来，重来，等一下，我没有开。Oh yeah, third point. 我要看一下 orange 是什么东西。汉堡。过来。哇，这个很明显。这个是很好的，很好的分界线，很好的地方。够用，够用。
天赐，用我真阿公安平最想娶的普通普通爱台湾哦。啊！我把它全部删掉了，我把它全部删掉了，重来，重点一次，全部都要重点了。你是不是觉得我是智障？再一次哦，全部都重开。你只会投外线吗？嗨，汉堡！你看汉堡来了，好像还好，他没有会投外线，算还可以，还可以。汉堡怎么可爱？再点一次啦，再点一次。哎，不用重点。Say hello。用准阿公，我期待普通普通，时常出现我的梦中，你就是我的光。唐作家丽，你说还原吗？我一群人真正善良，面上拢带着笑容，安分守己。他们有在讲，我知道放大鲁哥放雷打鱼场吗？大鲁哥放雷打鱼场的大鲁哥，一直都是黑的。他们真的赚钱赚的那样，有而且他光是来电的来电里，他就可以送一下这种。你说那个声音音乐太大声了吗？满春风，要小声一点吗？在讲话太大声。你俩开心太远，吃的太旺了。每一次他播出来就那么大声的啊，我也没办法。家在新竹最近刚开一家，哇，跟大五一样，真的假的、啊？他现在台中有一些新时代嘛，他到处都讲到，这些都没有，就是哇，好像真的是大。看起来普通普通，怎么重复那么多次？
看吧，我叫你看他就不想给你看。哇，不会啊，听很清楚。他们说不会啊，听很清楚。那应该是 ZXC 开两台，所以他听不到你声音。哦，所以 ZXC 开两台啦。哦，因为你那边也在播，我这边也在播，都同一首歌。汉堡，你干嘛啦？一直跑来跑去。嗯，你干嘛？因为那个声音说我声音被那个他有一个盖掉我的声音了。哇哦！不要走。可是感觉他那个新的百货公司蛮好玩的，因为他没有赛车哎、欸，啊赛就是卡丁车哎、欸。好，为什么？他跟汉堡培养感巴西狗。哦 ，Tony Parker 快线 ，Nice。我看下 Orange 现在得几分？两分。Orange 现在得两分。你看声音差好多。注定的骄傲。要大声一点，太早了。就两首歌差很多啊。欢欢喜喜陪你做阵行。西啊西啊西，西啊西啊西，西啊西啊西。在打什么啊？我的蓝调吗？蓝调吗？海报，但是 FOUL。啊，我不嘲笑你，但是哎，我有点买爆。谁来谁去听我的唱大打完用那个玩法，我玩一下吧，玩一个我还没玩过的吗？台湾，你讲这个没有用啊，没有外，没有台外国人啊。好，二十要保养球。爱呆玩呐。好啊。只是犯规我可以控制啊。犯规很好控制，我就是按故意犯规的。
哇，太阳队的新作总攻好会有人吧？娃娃兵，金发蓝眼睛，娃娃国王不是长，骑马出皇宫，娃娃兵在演戏，女王的员工，机关枪哒哒哒，院子的红红红。哇！娃娃不思常，骑马出皇宫，娃娃兵在演戏，地方的人工。他是不是买错人了？不是 DLC 点的呢，不是我点的呢。哒哒哒，院子的红红红。那所以说吊瓶在里面吗？没啊，累死了怎么去？我自己搭前面吗？那就是我爸去载他。我妹昨天回来又穿一件新衣服，我就说哇，你有新衣服，好羡慕你哦。她就说，对呀、啊，要自己去争取呀、啊。自己争取是什么意思啊？我也不知道，我就不想要问了，因为我觉得她变了。她现在台北应该去争取了。对啊。台北女生在一群这样会打扮的，应该她应该会疯狂的购买。对啊。Oh yeah, orange, fuck！ 我准备盖火锅，哇，是2.4秒。来。都混在一起。这边已经很不好吃，很不下的泰国料了，不好吃，但是我每天都爱吃。哎呀，刚才讲出菜很咸，对，刚才菜色咸，还有四种菜吗？也是四种菜，怀旧古典音乐台，四种菜，然后好，那我来改个标准，然后只要60。台北绝对不会有，那这在台北大概要100块吧。Waste， 因为它最高是大。台湾 music， 但15但对我来说有点太迟，但11点算早啊，差不多12点才吃吧。
whatever. Title is too long. 他不给我改。好吧，不要睡觉。好。我只是住在高师大旁边啊，我不是读高师大。高师大的 ，EAI 是高师大的，真的假的？他会看到我们出没？那应该从没有机会看到我。他说我是燕巢校区，要不然是燕巢校区吧？对啊，各位应该，要不是燕巢校区吧？可以想到，都知道燕巢校区跟那个文化都不知道。通常男生的折中在那个地方。天淡来云归。哎，为什么会停？谢谢 G O S H U A 5306感谢 Jones 华。天啊！哇，那那。那我们今天要不要约去吃饭啊？那我说的打包猪肉饭，你知道吗？那我说的打包猪肉饭，你知道吗？该知道吗？之前在燕巢，燕巢真的天生也是一个烧饭王。我的 Twitch 当掉。咖喱来胸口，是不是有标题打太长，他不给我播，他生气。算了，继续画画。高一大的演唱会，就是在高师大旁边啊。Hello， 安安 ，Joshua， 36。我跟你说，我们高师大的没胸口。
了台。哇，这口味啊，完全那个。大家都爱看。我突然觉得汉堡真的变很大，嗯，很胖。大家一起爱台湾。Yes， 你该不会平常都在听台语歌吧？其实很爱听这样。其实很爱听。就很 MP3 里面 ，MP3 里面全部都是台语歌，然后。转吧转吧，七彩霓虹灯。台语歌也是，台语歌也很好听。七彩霓虹。好的，七彩霓虹灯啊！好，这个是超大。哈哈哈哈哈哈！遇见 Maria， 来。Hello, Harry. Harry, how are you? Hello. Wow. This is so cool. Highway. This is really cool.Thank you.
其实这是50-60年代开的台，现在重播。牛仔裤，在常做一些令人匪夷所思的事。肚子饿吗？他刚吃啊。他感觉牛仔裤没吃啊。就是跟那个牛皮骨头一样。啊。好美。然后抱着你，你倒了一堆乱麻，倒了一堆乱麻。都是我点的。哦哇，叫着哇！还往春风哎，不是吧？这是往春风。我永不是得着我。看一下，这是什么歌啊？哇哦，黄昏的故乡啊，要点秀兰玛雅，跟他唱歌好好听。秀兰玛雅的歌，下面下面，秀兰玛雅。可不是太麻烦的，都要爱。汉堡的猫吧，超级多猫哎！哎，你对打扮有什么开始？点了 一首望春风，他、啊、想要让你知道黄昏的故乡跟望春风有什么不同。黄昏的故乡不是在叫我，我已念伊是故乡的幽影，的故乡不是叫落的山头。真的，其实完全没出错，真扯。
清楚的懂。好痛哦！我拿笔一直回到那边，超痛。我觉得十七分，脑壳盯的好累。啊、你该不会听不懂台语吧？很多台北人都听不懂台语。哇哦！在一场就是东区冠军，东区决赛，好，东区冠军赛。你的骄傲。哦啊！就可能就骑士变色龙了。对。Hello Andy，Hello。Andy 每次来的第一件事情是擦汗，你眼睛好肿哦，包括到现在都还没消失。说你的那一只呢？是两只啊。我也是。我觉得是那个灰尘的关系，因为我这两天是眼睛超不舒服的。那是灰尘。眼睛真的超不舒服。那请问台主是第一次用哪种购买方式？我是想等他特价再，但我现在想先休息一下，怎么等于反派怪？因为他购买的方式都有点贵。信用卡刷卡，好像只能信用卡刷卡，要不然就是邮局去弄的，邮局或银行的金融 Visa 那种也可以。信好像只能这两种，其他方式我就不太清楚。对，可以看看能不能用点数卡或者网上付款之类的。因为我都是用 Visa 去刷，对。哦，哇哦，放没有？哎，我看有啊，快来了。好、哦。蒸汽卡。先进去吧，蒸汽。我还不知道可以什么东西。我会输回来好吗？比赛还没结束，所以说比赛还没结束啊。对，现在追平了。赛劳。哦 ，David， 要进哎。哦。1分22秒。关键的1分22秒，我决定我输了。
想发生一些。现在无达成，那你觉得该怎么办呢？雪般明月照在大地，500不是台语歌耶，台音很重算了啦。Thank you.
秀兰玛雅来了。你要走了，自己可惜。你要去吃饭了。大家点一次好了，那好会疯癫啊，这蛮好玩的，好好听哦。哎、欸，汉堡，这游戏要钱嘞，救不了了，爆了。
汉堡，哎，看它是怎么咬的。它断的吗 ？Yes。它整个这样子一直咬，一直咬，一直咬，一直咬。哎，整个爆哎、欸！爆炸！好扯了，汉堡弄得很可爱，你为什么把它咬坏啊？被它丢掉吗？汉堡。丢啊！弄那个很可爱哎、欸，800多就这样没了、欸。我现在就不是一只可爱的狗狗了，汉堡，还继续咬啊，不管我。汉堡怎么可以这么坏啊？怎么这样 ？Hello。My music is 屁啦，这样打吗？台湾回来，这样打 music 哦，这样选总统的，我可以选总统。Out 哦，好，应该叫江苏。花鼠就不能中间。哎 ，Rabbit， 哇，哈哈哈哈。不会操作啊！好的 ，strike out。Rambo， 最笨的男人。是一副做错事的样子。好啦，我要耗到了。没有，我不会传二雷啊！我不知道怎么传二雷。喂，好，看一下怎么了。看一下秀兰玛雅还有什么歌？更竟然还要勤奋呢！你要知道 PC 版本的放出游戏之后，这个还有另外一款，另外一款我还没按到。好整天你都翻累了、啊、太早了吧。哇，太晚了吧。Oh man， 超强力拉打 Home run。
他会自动帮我瞄准。他会自动帮我瞄准。好防守严重的障碍，防守严重障碍。清楚的电话，哎。帅哥 ，K K K。才不要买短棒呢，是吧？太晚出发在所有的西方高飞城进入西方万泰亚西的西方在休息西真的，我真的终于玩到棒球游戏了。PC 版、PC 电脑都没有那个好玩的棒球游戏可以玩，完全没有。太坏吗？居然玩这么一棒，太推棒了。
我也想吃，不行，你要感动。吃什么？其实要我明天吃啊。好好啊。可明天母亲节应该会爆炸，人会爆炸。啊、大家你可以去玩 BBO， 都那个球迷打棒球，无聊吧？哎、欸，对 ，BBO 球迷打棒球也是棒球，突然想到，我真的没想到。以前有玩过，现在什么都没玩。哦，我左右好像是美丽。这个机器，哇！因为这个机器，按右键机器。靠，被澳洲，在那边。可爱风格的分界，我被澳洲哎。我觉得我该换左手。好，换左手。手术是什么？哎，你的话有三话哎。直球决胜负，我赢了。剑也高飞哎。Power swing。一点都不 power 啊，害我被out了。然后我的那个终结投手，好，最后投手。
the food is.有吗？有啊！台湾 number one， 哇！台湾 number one。哎，我要听那个啦 ！Oh my god！ 你知道这是谁的场子吗？哦，我知道他是谁。果然是他。说一下啊，你也知道恨不恨？我就想玩啊！哎、欸，我第一次玩哎、欸，第一次玩。哎、欸，我不要听，我不要看这个。退出悬疑我。哎、欸，万圣节要到嘞、欸，是吗？再回到右边，乱说。然后我们做快的，右左右，左右左。哇！自己要特价嘞，自己有东西要特价。好像有什么决心？安安下周端午节啊！站好加油啊！可以压住哦。
如果我从大一下他也是没有玩的话，就把它删掉。这游戏会笨到底都不打开都不能打开吗？海月山，像吹甲眼屎的孤单。海的你，冷淡受伤。无聊风一直吹，一直吹进阮的心。最新的名单已经上了。这首歌等一下想学一下，可以去逛街，可以跟你交往吗？哇，这超级变化球，恨都不想玩，恨 game。
我还是往我刚说的那个卖。啊。你可以去闻看他的嘴巴。真的吗？那为什么里面那么臭？我看啊，真的没有。我刚刚闻过了。不是啊，真的没有啊。那你让他亲亲看。不要啊。看吗？
超棒的。还有我妈还没画，我觉得我应该再画一个小半场。因为我看好像是看起来还好吧，那个分店玩太多，我先不等一下吃饱饭下午我应该会开啊，因为你想要化妆，我就没开过吃完节目我也开绘图的啊，你知道吗？我也会绘图的，真的我也会画图的，我还吃饭一下全方位，全方位 check。没像上次那样六点才回来呢。不会啦，他们是跑出去玩了。等一下 ，Mina 要赶那个母亲节作业。啊，我也是会图。那我说话三 D。我觉得秀安玛雅的声音好好听啊。对啊。为什么没有继续发专辑？有啊，哎。哎，自己的 C 去哪里啊？不管了。是啊，那只说一个八八就走了。鼻子真的是最难画的，可以画醋，画醋哦，画醋长得好吃，画醋，你很坏哎，要打醋字哦，有没有看比赛哦？好啦，那我先关台看比赛啦。
傻眼，杰克 C 回来了，你刚去哪？去买饭吧，好不好？去买饭。傻眼什么啊？回来还在听台语歌吗？你帮他要一下。哦。请求的电话，刚刚不是已经没有了吗？这根是没了的吧？因为我刚刚弄麦包已经没了。是哦，你要把它放进去哦。我想说丢掉，而且我好像忘记丢了，就是没有用那个对不对？那应该就是没了。可是你有用回纹针缝一下。这个有用回纹针？有啊。真的假的、啊？有、啊。不对，它是。好，那你丢了。不行啊，汉堡。马斯特要赢谁的啦？我要听秀兰玛雅的歌啦。汉堡。声音怎么怪怪的？我知道了，重开一次 Sunflower。不过你要把它放去怕的。你喜欢欺负娃娃。
都可以开始吃饭。好啊。嗯，再过下去的话会太晚，然后晚点哦。嗯。你看完了吗？ 好，打完了。走吧。好啊。
他说这个看一部电影叫什么肉火十号店，有吗？哎，好像有印象。一个女生跟两个男生去定在地方，嗯，后来。